心的爱远至亘古不变，直到未来。降生人世内，彰显神的爱，接近人群，抹去病困悲哀。这样的爱，甘愿牺牲的爱，这爱倾出宝血，赎我回来。舍身随障碍，血尽流的爱，世上无人如同这份爱。我的主一生比海更深，这份爱解我心中罪困，祭祀尽伴我向行孤单中，孤我前行这份情仍是最真。我的主恩高比天更高，这份爱今我愿可遇到。曾合作没有迷途又局中，是我泪同这份情难以尽诉。亲爱主，我哋感谢你，你嘅恩比天高，你嘅恩比海深，你嘅恩解决我哋喺罪里边嘅困惑困苦。多谢主，你今日再用你嘅说话嚟到建立我哋，求主你就带领祝福，奉耶稣基督得胜复活嘅名求，阿门。请 Estella 带领我哋读诗篇。弟兄姊妹早晨，
诗篇第七十六篇第一节，在犹大神为人所认识，在以色列他的名为大，在耶路撒冷有他的帐幕，在锡安有他的居所。他在那里截断弓上的火箭，并盾牌、刀剑和征战的兵器。你从有野食之山而来，有光华和荣美，心中勇敢的人都被抢夺，他们睡了长觉，没有一个英雄能操守。雅各的神啊，你的斥责一发，坐车的、骑马的都沉睡了，唯独你是可畏的。你怒气一发，谁能在你面前站立得住呢？你从天上使人听判断，神起来施行审判，要救地上一切谦卑的人，那时地就惧怕而静默。天上大有能力的神，我们在你面前要安静，我们要静默，因为神你是大有能力。当这个世界在混乱，在措手不及，这个的细菌，众地上没有一个领袖、一个英雄、一个勇士、一个学者能够去面对、去给答案。神啊，你在天上边作着为王，你掌管这一切 人类没办法去面对、去解决的问题。主啊，你是威严可畏，只要你一发声，没有任何的恶事、任何的恶人可以在你面前站立得住。所以主，我们要在你面前惧怕，我们要敬畏你。神啊，你是值得万国、万民、万邦在你面前肃立去敬拜。主啊，我们今日带着仰慕你的心，我们要歌颂这个昔在、今在、以后永在的神。主啊，我们要敬拜你，我们要赞美你。无论在以色列、耶路撒冷，或者今日在美国湾区，所有属于你的，我们都要去赞美歌颂你，因为唯独你是可畏的，唯独你是大能的。听我们的赞美，奉我主耶稣基督复活得胜大能的名字而求，阿们。历代志上二十八章，大卫招聚了以色列各国的支派的首领和轮班服侍王的军长，还有千夫长、百夫长，掌管王和王子产业和牲畜的，还有太监以及大能的勇士，都来到耶路撒冷。大卫王就站起来，他说：我的弟兄、我的百姓啊，你们整天听我的说话，今日要听我的言语。我心里面本来是想建立一个的殿宇，安放耶和华的约柜，做我神的脚凳。我已经预备建造这些的材料，只不过是神对我说，你不可以为我的名建造殿宇，因为你是一个战士，流了人的血。但是耶和华以色列的神在我父的全家里面拣选我做以色列的王，直到永远。因为他拣选犹大做首领，在犹大支派里面拣选我的父家，在我父的众子里面喜悦我，立了我做以色列众人的王。耶和华赐了很多的儿子给我，在我儿子里面拣选所罗门坐耶和华的国位治理以色列人。耶和华对我说，
你儿子所罗门一定要建造我的殿宇，因为我拣选他做我的儿子，我亦都做他的父亲。他如果恒久遵行我的诫命和典章，好像今日一样，我一定会建立他的国位，直到永远。现在在耶和华的会中，以色列众人眼前所听到的，我们的神亦都听到了。你们应当寻求耶和华，你们神一切的诫命，谨守他，去遵行他。这样你们就可以承受这块美地，亦都会遗留给你们的子孙，永远为业。我儿所罗门啊，你当认识耶和华你父的神，诚心乐意的侍奉他。因为他监察众人的心，知道你一切的心思意念。你如果寻求他，他亦都会使到你寻见。你如果离弃他，他亦都会丢弃你。你应该谨慎，因为耶和华拣选你建造殿宇做圣所，你当刚强的去做。大卫就将殿宇的走廊、房屋、库房、阁楼、内殿和安放施恩座的圣所的图样都交给他的儿子所罗门，又将他被圣灵感动所得到的图样，就是耶和华神殿里面的原址、周围的房屋、殿的库库，还有装圣物的库库，一切的图样都指示所罗门，又指示他祭司和利未人轮班的班次，还有耶和华殿里面各样的工作，耶和华殿里面一切器皿的图样，还有就是指示他要用几多的金子做各样的金器，用 几多的银子去做各样的银器，以及用多少的金子去做金灯台和台上的灯，用几多的银子做银灯台和银灯，以及要用几多的金去放这些，去做这些的陈设饼的桌的台，用几多的银子去做银桌子，用几多的纯金去做叉、做盘、做壶，用几多的金子做金碗，每一只的碗重几多，用几多的银去做银碗，每一只的碗是重几多，用几多的精金做香坛，用几多的金子做基路柏，做车的样式。基路柏是展开翅膀遮住耶和华的约柜，所有的图样都指示所罗门。大卫说，这一切工作的样式都是耶和华用手写出来令到他明白的。大卫又对他的儿子所罗门说，你当刚强壮胆去做，不需要惧怕，亦都不需要惊惶，因为耶和华神就是我的神，与你同在，他不必撇下你，也不丢弃你，直到耶和华殿的工作都完毕了。有祭司和利未人各个的班次，为了要办理神殿里面各样的事，又有灵巧的人在各样的工作上面乐意的去帮助你，而且亦都有众首领和众民一心的会听从你的命令。大卫王对会众说，我的儿子所罗门是神特别拣选的，他仍然年幼娇嫩，这个工作是非常之巨大，因为这个神的圣殿不是为人的，而是为耶和华神的名义建造。我为我的神的殿已经尽力预备金子做金器，银子做银器，铜做铜器，铁做铁器，木做木器，还有红玛瑙和可以镶嵌的宝石、彩石、
一切的宝石，还有很多的汉白玉，而且我心里面爱慕我神的殿，就在预备建造圣殿的材料之外，我亦都将自己的积蓄的金银去献上，建造我神的殿。我所献上的是俄非金3000他连德，精炼的银子7000他连德，爱来去贴殿的墙，金子做金器，银子做银器，还有藉着匠人的手制造一切。今日有哪个乐意将自己的都献给耶和华呢？于是众族长和以色列各支派的首领、千夫长、百夫长，还有监管王宫的官长，他们都乐意的献上。他们为神的殿使用献上的金子有5000他连德，零一万达利克，银子10000他连德，铜18000他连德，铁100000他连德。凡是有宝石的都交给甲顺人耶揭，送入耶和华殿的府库里面。因为众人都诚心乐意的去献给耶和华，百姓心里面都很欢喜，大卫王亦都大大的欢喜。所以大卫在众人面前去称颂耶和华，说：耶和华我们的父，以色列的神是应当称颂的，直到永永永永远远。耶和华尊大、能力、荣耀、强盛、威严都是你的，凡天上地下的都是你的，国度亦都是你的，而且你是至高，是万有之首，丰富尊荣都是从你而来，你亦都治理万物，在你的手里面有大能大力，使人尊大强盛都是出于你。我们的神啊，现在我们称谢你，赞美你荣耀的名。我算是什么呢？我的民又算是什么呢？竟然能够这样乐意的奉献，因为万物都是从你而来，我们是将从你而来的献回给你。我们在你面前都是客旅，都是寄居的，跟我们的列祖一样。我们在世的日子好像影儿，不能够长存。耶和华我们的神啊，我们预备很多的材料，要为你的圣名建造殿宇，都是从你而来的，都是属你的。我的神啊，我知道你监察人的心，你喜悦正直，我以正直的心乐意献上这一切的美物。现在我喜欢的就是见到你的民在这里都乐意奉献给你。耶和华我的列祖的亚伯拉罕、以撒、以色列的神啊，求你使到你的民常存这一种心意、心思、意念，坚定他们的心去归向你。求你赐给我儿子所罗门诚实的心，遵守你的命令、法度、律例，成就这一切的事，用我所预备的材料去建造殿宇。大卫又对全会众说：你们应当称颂耶和华你们的神。于是会众称颂耶和华他们列祖的神，低头敬拜耶和华和王。第二日，他们向耶和华献平安祭和燔祭，就是献公牛1000只、公绵羊1000只、羊羔1000只，将和献的奠祭，亦都为以色列众人献很多的祭。那日他们在耶和华面前吃喝，大大欢乐。他们奉耶和华的名，再高大卫的儿子所罗门做王，又高撒督做祭司。于是所罗门坐在耶和华所赐的座位上，接续他父亲大卫做王，万事亨通，以色列众人都听从他，众首领和勇士，还有大卫王的众子都信服所罗门王。耶和华使到所罗门在以色列众人眼前甚为尊大，极其威严，
胜过在他以前所有以色列的王。耶西的儿子大卫做以色列众人的王，做了40年，在希伯伦做王7年，在耶路撒冷做王33年。他年纪老迈了，日子满足，享受丰富尊荣，就离开人世。他的儿子所罗门接续他做王。大卫王始终的事都写了在先见撒母耳的书上，和先知拿丹，还有先见加德的书上面。他的政绩、国事和他勇武的事，还有他在以色列和列国所经过的，都写了在这本书上。亲爱的主，当日大卫的祈祷是：我算什么？我的民算什么？竟能如此乐意奉献，因为万物都是从你而来，我们将万物从你而来的都是献上给你。天父啊，昔日你给我们看到这幅这么美丽的图画，就是大卫去按着你的心意为你去建殿，他将一切最美好的来到献上给你，因为他认定，他清楚知道他所有的一切都是从主而来，所以他很乐意来到献上。当他见到他的子民也都为你的圣殿来到乐意摆上的时候，他也都是欢喜快乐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感谢你呼召大卫昔日来到去有这个意象去建殿去荣耀你。他也都吩咐他的儿子所罗门要刚强壮胆，不需要的惧怕，因为他知道神你必定与他同在，神你必定来到去带领他。神啊，求你也都带领我们众弟兄姊妹，我们今天在地上去建立你的国度。主，我们愿意将我们一切所拥有的，神你都不是去看重我们的物质，而是看重我们的心。我们在你的面前，我们是不是愿意来到回应，做一个忠心的管家，去发挥神你所给我们的恩赐，在地上来到去建立你的国度，建立你的名。神啊，其中我们为到我们的教会三宣家，我们的设施，过去这30年，神你怎样去祝福给我们，给我们有3个的地方，也要给很多弟兄姊妹忠心来到去摆上各方面的资源，包括了财务，包括了他们的技能，他们的知识。主，我们献上感恩。神啊，当我们现在去到一个新的里程，我们展望包括了我们的主流，我们希望有活化的工程。我们知道在这段的时间，在疫情底下，我们要去有这些的托付，有这些的展望是不容易的。但是神，我们深信当我们依靠你的时候，就好像昔日大卫来到去鼓励他的儿子所罗门一样，要刚强，要壮胆，纵然会遇到有困难，纵然会遇到很多未知数，但我们刚强去壮胆。为到我们所有参与的弟兄姊妹同工交上，无论是牧者，无论是理事会，也都有我们的计划的团队，我们的 project team，我们的设计的团队 design team， 以至我们财务方面的stewardship 等等，我们都交上。求神你就让弟兄姊妹我们可以众矢一心，我们知道我们是去建立神你的国度，我们要去复兴你的国度，我们要叫人透过这个地方，透过建筑物，也要透过一班爱你的人来到去建立你的国度，建立你的子民。主，我们仰望你，我有什么祈祷是奉耶稣基督得胜复活的名求，阿们。罗马书第5章6至21节，因我们还软弱的时候，基督就按所定的日期为罪人死，为义人死是少有的，为人人死或者有敢做的，唯有基督在我们还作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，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。
现在我们既靠着他的血称义，就更要藉着他免去神的愤怒，因为我们作仇敌的时候，且藉着神儿子的死得与神和好，既已和好，就更要因他的身得救了。不但如此，我们既藉着我主耶稣基督得与神和好，也就藉着他以神为乐。这就如罪是从一人入了世界，死又是从罪来的，于是死就临到众人，因为众人都犯了罪。没有律法之先，罪已经在世上，但没有律法，罪也不算为罪。然而从亚当到摩西，死就作了王，连那些不与亚当犯一样罪过的，也在他的权下。亚当乃是那以后要来之人的预像，只是过犯不如恩赐。若因一人的过犯，众人都死了，何况神的恩典与那因耶稣基督一人恩典中的赏赐，岂不更加倍的临到众人么？因一人犯罪就定罪，也不如恩赐。原来审判是由一人而定罪，恩赐乃是由许多过犯而称义。若因一人的过犯，死就因这一人作了王，何况那些受鸿恩又蒙所赐之义的，岂不更要因耶稣基督一人在生命中作王么？如此说来，因一次的过犯，众人都被定罪，照样因一次的义行，众人也被称义得生命了。因一人的悖逆，众人成为罪人，照样因一人的顺从，众人也成为义了。律法本是外添的，叫过犯显多，只是罪在那里显多，恩典就更显多了。就如罪作王叫人死，照样恩典也藉着义作王，叫人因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永生。亲爱主，我们多谢你，因为在我们还作罪人的时候，神你就为我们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主啊，这个是何等大的恩典，神你的爱这样向我们显明。主啊，求你今日仍然去宽恕我们，虽然我们深信十字架已经洁净我们的罪，但是叫我们不要轻看这个恩典。我们在认罪的里面，我们看到我们何等蒙恩的人。主，我们知道我们今日仍然因为昔日我们的祖宗亚当所犯的罪，我们仍然在罪那种的引诱，那种的挑战底下。神啊，我们仍然有很多的私心，很多的骄傲，我们仍然有很多的不信。神啊，我们就求你叫到我们有知罪的心，有认罪的行为。我们不是单单挂在口里面，我们要藉着你自己的说话，透过圣灵的能力，叫到我们有个决心，我们愿意的去看清楚我们自己的真相，以致我们能够在照完这一块镜之后，我们有改变的行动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你，因为虽然是一次的过犯，我们众人都被定罪，但主耶稣，我们亦都因为你一次的摆上，我们就得蒙这个永远被赦罪的恩典。主啊，这个是何等的厚恩。主啊，叫到我们今日要感谢你，这样的爱没有人能够去明白，没有人能够测透，但我们却能够要信，亦都摆上我们的信心，用信心去回应你。多谢你听我们的祷告，奉主的名，阿门。请 Estella 读箴言。箴言第十九章十八至十九节。
趁有指望，管教你的儿子，你的心不可任他死亡。暴怒的人必受刑罚，你若救他，必须再救。亲爱主，我们再一次感谢你，你将儿女去赐给我们，作为我们的产业，作为我们在地上面你所托付我们要去管治、去教导的一班的年轻的后生。主，我都为到我们有子女，甚至我们有孙儿，我们献上感恩。求你都教导我们去怎样透过管教来到去爱他们，带领他们行一条属灵的道路，在一条义的路的上面。主，我们特别在今日，今日我们都去纪念到我们很多的子女，他们完成在学业不同的阶段，有一些是完成了中学，接下来会升大学，有一些读完大学会出来社会工作。在人生的不同的阶段里面，我们的子女会面对各种各样的冲击。神啊，求你的恩典继续与我们同在，也都继续带领这些的孙儿，这些的儿女在地上面，他们能够经历到神你的恩典，神你的同在。因为知道这个世界是充满了很多的冲击，就算我们要立志走在属灵的路上面，魔鬼撒旦都会有很多的攻击，就特别为到在湾区，在三藩市这个地方，都是一个很熟悉很罪恶的地方，我们的年轻人都是受着很多的冲击。求神你就带领我们，作为父母，作为长辈，我们继续跟他们同行，继续来到鼓励他们。我们的管和教，我们都不是只是将我们一套的看法是硬要套在他们的身上，而是用神你的慈性爱索跟他们去同行人生的路。神啊，你的说话也都提醒教导我们，我们要小心，不要好像那些容易暴露的人，容易是有强烈的发脾气的时候，神啊，因为这些你都是不喜悦。求神你都带领我们弟兄姊妹，在疫情底下我们都会有疲倦困乏的时候，求你就加力我们。我们这样的祈祷奉耶稣基督得胜复活的名求，阿们。我们再思想这段经文，我们一息间请 Estella 有个结束祈祷。真系主耶稣，我哋真系多谢你。当我哋能够嚟到你嘅跟前，嚟到去聆听你说话嘅时候，主啊，我哋真系何等蒙福嘅一群。主啊，就愿意你自己嘅灵喺我哋心中，你哋去自由运行。主啊，主，我哋能够明白主你自己嘅心意，你自己嘅话语真系成为我哋每一天嘅力量，以致我哋能够真系更加嘅嚟到讨神你嗰个喜悦。Amen。 主啊，我们真的多谢你，你自己的话语在昔日，在今日和以后都是长存。Amen。 主啊，我们就愿意献上我们的感恩。主啊，你当日你在耶路撒冷，在犹大，在神的子民的当中，因为是有你的同在，以致敌人的兵器，他们的盾牌，他们的弓箭都不能够站立，起不到作用。主啊，我感谢你。主啊，我们知道神你的自己的公义，你自己的能力要继续的来到，是真的来到去彰显。主啊，我们就带着这个盼望，带着这个的力量来到去继续的来到为主你奔走。主啊，都多谢你自己去提醒，让大卫去提醒所罗门，真的不要惧怕，不要惊惶，因为有耶和华神你与我们同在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继续的来到去前行。这个也是你昔日你在约书亚和带领他的子民过河的时候所立的应许。主要我们今日你的说话仍然是向我们来到去讲。主要我们就真的带着应许，
带着主你自己给我们的力量，以致我们能够去面对我们前面的路。主，我们多谢你，因为你在十字架上的恩情已经向我们来到去、表露无遗，因为是在我们作罪人的时候你就为我们死，你的爱就是在这个这么伟大的十字架上面来到去成就。主，我们多谢你，多谢你给我们能够有继续的来到去就是来到去贴近神你的心意。主，以致我们更加的成为主你自己喜悦的一群。我们多谢你继续的来到带领我们前面的路，让我们能够紧紧的来到去跟随你。我们今日的主日学，今日的崇拜，都是摆在恩主你手的当中，让我们预备好有个谦卑受教的心来到去领受。我们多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，祈祷是奉主耶稣复活有得胜的名字而求。阿门。